们是优尼克当代马戏团，穿越了370公里来到这边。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演出是全台湾独一无二的巨轮，那这个巨轮呢，也是我们特地从国外钻研学习回来的。台的话，我觉得就整体的观感，就是不管是天空啊，或者是那个风啊，可能是这边的位置刚好。因为其实我们那时候来挑的时候，我们有在那边散步散一下，也是觉得这边的位置跟风还有景色，觉得非常舒服，所以我们就放在这边。然后轮整个转起来的时候，其实我们演员在跑的时候也是非常自在，就是它的速度。因为有时候风太大的话，那个第一个演员在带轮的时候，他其实会被风阻碍的。那这个东西是，其实风是这个道具最大的挑战。这次的这个作品是我们新编的一个作品，叫《依旧升起，依旧落下》。这个作品是台东，因为台东是台湾第一个照到曙光的一个地方，所以我们就是结合太阳的元素跟大自然的元素，跟巨轮在转换的那个感觉，有点像是日复一日的感觉。然后想要把台东这种比较chill，然后比较接近大自然的这种文化带进去这个作品里面。我们蛮想要去离我们远的地方表演，我觉得这是一个可能比较像是一个旅行的感觉吧，就是会很想要把台湾的点都踩遍。台北的步调其实很快，对，跟这边的那个氛围其实不太一样，所以我们这个作品也有因为这边的那个氛围去把整体的作品再去步调再把它拉慢一点。因为可能平常我们都在台北演出，就是大家都喜欢看那种节奏很快的东西，可能大家比较没有办法静下来去体验一个东西，大家喜欢那种7秒5秒就有一个爆点的东西，大家没有办法比较静下来去欣赏一个东西。所以这个作品我到来这边之后呢，也有把整个步调去把它拉慢一点，然后去看说就是大家跟这个作品的关系是怎么样子的，能不能接受这个氛围。我们之所以会组这个团队，也是因为蛮喜欢民俗技艺的，然后就是特技杂耍这种类型，想要把台湾的这一块就是像是推广给台湾人，找让台湾也有一个台湾自己的马戏团。谢谢优尼克当代马戏团的演员们为大家带来这么